嗨，各位网友，各位脸书的好朋友，中午时间你们吃饭了吗？我们今天的这个凤山好食在我们的行程呢，来到凤山的中仑，中仑社区呢，这边有三个里，是属于南凤山的一个很大的一个社区。那20年前开始发展的时候，很多人口迁移进来，这边是一个国宅区，人口很密集的地方。那据说这里有一个非常好吃的面食，是什么呢？据说这20年前开始进驻了，是开店超过20年。这个中仑美食，我们要介绍给大家今天的凤山好食在哦。来看一下中仑美食，我们往里面走吧，我们来去点菜。这些老板是柯爸柯妈哦，走。中仑美食哈，地址先介绍地址一下，地址在这个中仑四路20号。我们要点餐喽。中午时间哈，生意非常好。那除了里面满满的客人以外，外面好多人在排队，所以我们要排队，待会要点这个好吃的。这里是面为主题最好吃的这个面食馆。那虽然叫中仑美食，可是它这边是面为主题的。好，我们要排队。看到，在排队同时看到这个。在卤味架上这么多好吃的东西，就知道说这间店一定特别不一样，特别好吃。我要来这边点餐。你先看辛苦的老板，那个老板。老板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这是柯爸柯妈哦，老板跟老板娘。柯爸柯妈，这是我们正在直播，可以跟网友挥挥手。你好。那我们点餐要排队，点餐排队。那柯爸柯妈跟你请教哦，我们这边最好吃的，大家最多人点的是什么？跟那都差不多了，都差不多，米啊米为主啊。这个据网友，小火麻这边好了。我们正在直播，可以跟网友 say hello。我们这边在地的好朋友，这里是以面为主题，好、哦，据可靠消息指出，这里的这个牛肉拌面是超级好吃的，汤头有特殊的口感。那我要先点一碗这个牛肉拌面，小碗的牛肉拌面。那吃牛肉拌面呢，基本上一定要配一下卤味，好吃的卤味。我们在直播，可以跟网友挥挥手，在网络上直播。我们在这个凤山好食在，好食在专题找一些好吃的地方美食，大家不可以错过的美食。有没有哦？这个，这是什么吧？腱子肉，这个很好吃，这个非常好吃。不腱哦。还有要点绿色的蔬菜，绿色的蔬菜哦。这个萝卜。那个在镜头后的小编，你想吃什么？啊，这小编说的，小编说哦，这新啊，新，猪心，这是、这是猪舌。好，那个小编肚子饿了，这样够吗？可以。小编没有被虐待，小编吃很好。好，还有卤蛋是一定。必备的，要吃个卤蛋。卤蛋应该，我们依照我们今天的来客数，我们要吃两个才够。那么我们这个卤味啊，我们要放在哪边？好，谢谢。啊，你那桌。认真的女人最美，像柯妈这样最漂亮的老板娘柯妈，谢谢，很辛苦啊。我们里面坐，我们去等好吃的牛肉拌面。刚好这边有一个位置。看到、我们都是在找这个凤山在地，好、哦、这个国民美食、同伴美食。你看我们今天点牛肉拌面才多少钱？70块，铜板美食、国民美食、同伴美食，就在中仑社区凤山的中仑山里的中仑美食。让我们等待一下。
这里哦，以面为主，牛肉面、牛肉拌面、干面、麻酱面、肉骨面、馄饨面，都是以面为主。这种社区型的面馆哦，美食馆都是在地的，一定必吃一个好所在。最近这个新闻事件百出，我们现在讲陈欧小小鲜肉、大阪新鲜大葱的冷面。中午大家那种上班族中午休息时间的时候，吃一碗好吃的面，补足体力，下午继续拼。客人真的很多，人真的很多。我要看一下，在这个餐馆里面的客人，不行，这个餐厅它这里其实环境吼又干净哦，它这个空间虽然不是很大，可是它非常的。非常的整齐，那桌子啊，各种餐具都整理得很干净、很整齐。可见他们对这种美食的坚持，不只是在食材料理上的坚持，他们对环境的整洁都非常的坚持。这是一个用心经营的这个好的面食馆、好的美食馆，值得大家来这边品尝一下。不知道突袭一下其他客人，问他们口感好不好？我怕人家会拒绝我。候选要大胆尝试。等一下，我来看看谁比较……牛肉拌面来了。科爸可以稍微跟我们讲一下牛肉拌面有什么特别，一定要怎么嚼会特别的口感？科爸就无言害羞。蛋姐。这是我点的牛肉拌面，据可靠消息指出，它那个汤汁特别的有特殊的口感，应该要尝一下。点拌面是因为其实中午很热，我如果吃汤面的话，全身都是汗，所以要点个拌面。我先吃原味哦。哇，谢谢。它这个哈、哦，虽然拌面它是有一些汤汁，汤头非常的好，它好像有一点点，对，不知道是不是沙茶的味道，很特别。我看到有没有一大盘的卤味，你看一大盘的卤味，当然我不会一个人把它全部吃掉，还要留给小编吃啊。牛肉面糊，那要搭几片的烫青菜，我觉得很好吃。我品尝一下这个主题牛肉。这牛肉的嚼劲真的是很不错。它这种不知道是应该属于黄牛吧？这种是不是台湾的黄牛？不知道，很好吃。再问一下科霸，如果网友啊，有网友建议要加辣，加辣，加辣吗？加辣，好，加辣，加辣。其实我很怕热，加热马上会加，我已经没有喝汤面，加辣之后一定会马上喷汗。来加点辣椒哦，加了哦，这种辣椒，你看这种辣椒，这种自己炒的，应该自己炒，看起来就很辣。可把这些咖喱菜的辣椒，咖喱菜的辣椒、哦，哇，你看这个辣油的这种光泽哦，一看就知道非常美味。加辣哦，是网友建议加辣吗？这真的很辣。对。有点辣。
就是刚刚那个柯爸送上的牛肉汤，吃拌面啊，虽然不汤面，可是要付一碗汤。其实一般卤味吼，看到这种花椰菜卤味，其实很少见，但他们那个烫的非常的光泽，嗯。他们这卤味酱料啊，有点甜味，很香，非常有香气。嗯，他们的汤口一定要试一下。他们的汤有一点点小小的辣味在里面，他把那个香气都提了出来，还有加葱吼，还有几片青菜。如果啊，今天如果刚好是寒流很冷的时候，我喝碗热汤，保证就是让你整身体都暖起来，非常好的。结果今天超热，今天中最近回温了，今天又变成热。南台湾吼，高雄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冬天啦，是暖冬。听说是周末要变冷。哦，周末要变冷了吼。但是我们118还是要一起出来跑。哦，对对对，要宣传一下118哦。118，我们下午5点哦，在这个文化中心，高雄文化中心五湖路上，要集合。我们要创造一个历史，就20000人夜跑，全台湾没有人这样跑过。20000人夜跑，就跑高雄的市中心区。下午3点开始，基本上就有一些路跑的展览，就因为大高雄38区公益路跑是赵天麟立委所筹办发起的，他们跑过很多地方哦，纳马夏、紫关、哦茄萣，还有这个茂林、美浓、旗山等等38区都跑过了这样。那没跑过之后留下一些影像记录，所以这个礼拜六下午3点开始在文化中心会有这样的这个路跑的展览会。那5点开始人越来越多。晚上6点就开始起跑，会绕过这个市政府，绕过整个高雄的这个以市政府为核心的市中心区，来做这个20000人历史性的夜跑。那邀请大家，你可以在路边帮路跑者加油，你也可以现场去参加，跟着人群跑这样。目前已经超过20000人报名了，所以已经是一个史无前例、非常浩大历史性的一刻。继续吃，有点辣，你知道吗？卤味，你刚刚好吃。那个小贝，我会留给你吃。好，我不会一个人独吞的，放心好。嗯，那卤味酱料真的是很特别，它有点甜味，嗯，很香。嗯，非常好。其实啊，我发现这美食就藏在巷弄中，藏在社区里面，都是铜板，就可以让你温饱，让你吃到好吃的料理。小编肚子饿，我们开始流汗了。有看到，会大的，会大，开始流汗了。煎对不？煎，嗯，好吃。我隐约听到小便肚子出现声音了。
叫太大声，没听到。好，我们齁也是要照顾员工的权利，现在中午吃饭时间，我们应该让小编开始吃午餐。看到我这个卤味，他怕我一把它吃光光，他一直就暗示说齁，我饿了，我饿了，齁，一直把镜头移到食物上。好，那这个各位网友，我们今天这个好食在专题齁，我们今天来到这个凤山的中仑美食，当地人都俗称叫中仑面店，因为这边是卖面为主。那今天我们点了老板推荐的招牌菜，也是网友跟我们这个大力推荐，据可靠消息指出，牛肉拌面非常好吃。如果你有来凤山，如果你有来中仑社区，欢迎来这个中仑美食中仑面店，一起品尝好吃的牛肉面。在这个凤山区中仑四路24号240号二十号了。我基本上我看招牌，我很少看地址。刚刚地址有出现，20号。20号。再重复一次哦，凤山区中仑四路20号，中仑美食哦，当地人俗称的中仑面店。我们这个长辈他们想要帮我分享一下。阿伯，要甲咱网友奉节无？有偌好食无？起码伫迄个直播，真侪网络顶的朋友伫看，啊，介绍一下好食的物件。阿伯，甲咱讲一下话无？迄个咱酒酱头，我都无念过。啊，是好食无？好食无？好食好啊！好食好。啊，你感觉上好食的是汤面还是干？我来拢固定一款。大力来哦，大力来哦，你讲大力来，这各地的人每天都来。九万五百米，大力来吼，加汤面，所以牛肉面是这边当地盛名，一定要来。最好的，最好的。你们再去那个哪里啊？高雄爱河旁边。爱河旁边。有一家那个港源牛肉面。哦，港源牛肉面。当年在中山是老字号，在比较一下，那港源那个牛肉面不错。也不错。它这边也是很特殊的这个口感。那边港人那边最主要，它有泡菜，有什么粉蒸的什么的，它里面有没有小菜的啦？吃不到，那个比较传统。你觉得是小碗还是大碗的？大碗，每一天都来吃一碗大碗牛肉面。对啊，有时候买来两顿的。我怎么称呼你？我姓殷。殷商的殷。殷商的殷啊，殷伯伯。就跟那个高铁那个殷姐。哦，殷姐，殷伯伯。因为我们这是常客，固定的客人。他们家是春季一到，他们家是那个什么高铁，贵高铁。我们家是那个春季营造厂。春季营造厂是。38年，整个台湾就有两家家董营造厂。营造厂，你们是？我们家董是。我们叫屏东。所以殷伯伯住在中仑社区里面，就住在这边哦。你看当地的一定要来吃，每天来吃一碗牛肉面。有时候两碗的，你有时候吃两碗，不算那个。可见有多好吃。啊，你都有加辣椒吗？有，一定要加辣椒。哇，特别好吃。我主要是这个东西。这个是什么？醋。加醋，牛肉面加醋有什么特别口感？没有，我就比较喜欢吃醋一点。哦，喜欢吃，比较喜欢吃醋一点。对啊。哎，这样加下去，应该香气会特别不一样，对不对？这个醋啊，它主要它可以吃骨头比较柔软。骨头比较柔软。殷伯伯，你今年应该70岁吧？过年75。过年75了，哇，今年很硬朗哎，很年轻哎。我本来就很硬朗。很硬朗啊，这吃素更硬朗。因为我年轻的时候我超过，不像你们现在都没有超。我们没有超你那么凶。你想我年轻干什么？陆战队。陆战队，我年轻是跑远洋渔船出去一趟一年的。我出去一趟一年的。我他妈读高中水产的毕业的。是，高雄水产，所以是远洋渔业的这个老从业人员。哎呀，那个你们多苦，前辈，那个你们，我本身是学海洋出身的。海洋，那你是哪一家？但是考过中山大学。那个你们那是那个学管理的，都后面老前辈。我是高雄水产轮机科第五届的，我是学轮机的。是。我们那时候就有4个科嘛，我们那届第五届毕业完了以后，第10届就搞了。改高雄海专的吗？哦，高雄海专，对，高雄学长。现在的高雄学长，他这个迄今那家是变海洋大学了嘛？海洋专业大学。殷伯伯，我是不是可以给你做一个邀请？你可以跟我们的网友邀请说，来中仑面食一定要吃什么？
这个我就没办法，为什么我只吃一样？因为我只吃一样吃牛肉面。对啊，我别的没有吃过，你知道我怎么讲？那我们一起说牛肉面好吃赞，好不好？好，牛肉面好吃赞。好，我们跟网友哈 say goodbye， 因为我们的这个团队们肚子饿想吃，看到我们这样吃，饿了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赶快说。哎，好，拜拜，我们先跟这个们拜拜。